他飞得佛罗里达，搭配 jet plane 无限时的起点加上尾巴，对于他承诺如何富贵不会把他拉下，为了现实我以为今天有点热，今天天气好小天使的活动，大家知道这是什么？小天使就是圣诞节要玩的。今天有上课啊，是放学，然后对我是刚回家。放学开播，我们是明天才要抽签呢。本来是老师说，本来是今天抽签，然后结果因为没有时间，所以我们改到明天再抽签。我超级期待的哦！我从上个礼拜就已经在期待小天使，希望是抽到我喜欢的人。今天的晚餐呢是鱼汤。晚安，晚安，晴湖。晚安。谢谢晴湖送的红玫瑰。今天的晚餐是鱼汤。长发好看还是短发？
对呀、啊，吃晚餐了吗？我前几天很想吃一家甜甜圈。那家甜甜圈呢？哦，好大声！那家甜甜圈呢？只有在信义还有台北车站买。它叫 K 开头的，我不会念什么 K 开头的。大家知道那个甜甜圈吗？反正我就很想吃那家的，因为我觉得那家最好吃。然后我昨天呢就去买了六个，晚安。我买六个之后呢，我就发现我只吃了一个，所以我吃了一个之后呢，我就带五个给我同学。然后大家都说，然后我们明天要抽小天使，我超级期待哦，希望赶快到明天。晚安，晚安阿翔，晚安。昨天我回家的时候，妹妹已经睡着了，我有问她说要不要吃甜甜圈，她就睡着。小天使呢，就是圣诞节会玩的一个活动，就是小主人会送，我们会学校会抽签，你抽到的那个人就是你要对他好。晚安夏夏，我超想玩这个游戏，因为我很喜欢玩，因为我根本没有玩过，我超想玩。然后希望我抽的人是我喜欢的同学，我一定会送很多东西。晚安，晚安。对，然后主人不知道，我超想玩。其实我觉得我们Sakura可以玩，但Sakura太少了，我觉得可以。整个 Team TP 一起玩，谢谢洛克送的桃花和果汁，感恩感恩，晚安。如果不知道吃晚餐要吃什么的话，就吃水饺，水饺锅贴，或是喝热汤，我就是喝鱼汤。
所以希望我变聪明。我好期待明天呢，好期待明天玩小天使。但是是不是越期待就会越失望？阿伯，我在喝鱼汤。我不是期待小天使送我什么礼物，哦，这个也有点小期待，但是我是期待我抽到谁，就是送的那个人物。Hello， 吉米粥，谢谢徐阿伯送的 Popcat。我已经想到了，我已经想到我要送什么，很简单，真的很简单，因为我每天都一定会买，我每天都一定会买一个零食送给我想送的，我都会送给我同学，都会送给篮球队的女篮的人，送给学姐或是球员。因为我觉得他们很辛苦，每天都会送巧克力给他们。我今天是送甜甜圈给他们。TP 里面的话，有想当谁的小天使吗？会想找接触比较少的人吗？比较少的成员，接触比较少的成员。其实抽到谁都蛮开心的。晨晨昨天不睡觉，没有啊，我有睡觉，我睡了，我睡5个小时吧，还是6个小时？桃园阳光剧场开幕演唱会的新闻是全员登场，沈腾应该会出场吧？会的。晚安，变成新签名了。大家吃晚餐了吗？我睡了5个小时，我睡了5个小时，刚下班。为什么不能去？谢谢笑笑送的 kiss 啾啾。吃这样会饱吗？汤，因为我在学校，太超过了，说什么？因为我在学校有吃一点东西，我在学校有吃一点。鱼汤会变聪明。
我现在没有面包。十二月弃儿深雪，感觉晨晨穿起来会超爆可爱。我有照片哦，请期待，请大家期待。还有跳豆干，就是小菜，小菜跟鱼汤。晨晨今天吃了好好吃的东西，好吃。我没有到很挑食，所以应该什么东西我都几乎可以吃，但是三色豆不行，三色豆完全不行，我不行，就是营养午餐的那种。完全不行。那玉米你会吃吗？会，玉米好吃啊。我最喜欢吃烤玉米，其实我最近很想烤肉，最近很想吃烤肉，不知道为什么。好的，我们可以当好朋友了，好朋友。三色豆跟茄子也不行，你不行。但是我茄子只能吃炒茄子或是炸的茄子，对。可以点歌，可以点歌。晚安，晚安。对，天气冷了就很想吃东西。我每天都好饿，每天上课都好饿。你打日文我看不懂。杨过。如果晨晨去回转寿司点也会点玉米寿司的话，那我们就可以变成 Maki 了。我不会点哦，我们 Maki 没有成功，我们不是 Maki， 我们只是朋友。
谢谢刘建谷送的梦幻星座。高中生还在发育，所以可以吃的意思吗？就是可以吃很多的意思。难过，不要难过，别难过，别难过，别难过。你不要点，我们不就变麻吉了吗？是吧？一起吃烤玉米不是很好吗？营运好了，我们当烤玉米的麻吉，不要当玉米寿司的麻吉。我真的没有点过玉米寿司、欸，就是不会去点的那种，你懂吗？因为我爸爸说浪费钱，我不可以点日文歌吗？不是不能点哦，是我看不懂哦。抱歉哦，是刘小晴的回，是刘小晴的那个贴图，好可爱。谢谢吉米周送的星座浪宝。今天晨晨很可爱哟、哦。今天老师说，今天老师在课堂上问我们说，可爱的意思是什么呢？可爱的意思是讨人喜爱。好，没有，我只想讲一下。可恶，爸爸说浪费钱，爸爸说点玉米寿司浪费钱，所以去回转寿司不要点玉米寿司，懂了吗？去回转寿司点鱼。玉米寿司感觉就是一个廉价的东西。嗯、Hello 陈家树 ，Hello 陈家树，东风破，好的，好的，好的。对，最亏的那一种。我每次去寿司店都先点玉米寿司压压惊，所以你就是先浪费钱压压惊。OK。剩下很多钱很多，不怕浪费，请我们吃回转寿司。然后结果他都请我们吃玉米寿司，笑笑去藏寿司吃玉米寿司真的很怕。可爱的意思是我，可爱的意思是晨晨，懂了吗？晨晨老师教学。我这边的字典写可爱跟高彦辰是同意。很会讲话哎、欸！家里能弄出来的东西就不用去店吃，没错，你自己在家就是你的玉米加白饭就好了呀，是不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呢？对吧？我没有说错吧？玉米加醋饭，嘿嘿，懂了。
笑笑请我们吃玉米寿司，谢谢笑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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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寿司店也可以吃姜片，我超级讨厌吃姜片。师傅做的玉米寿司应该不一样，比较好吃一点。谢谢博云送的梦幻星座。晨晨是对的，对，晨晨是对的。吃姜片喝抹茶配芥末直接吃饱，我是没有试过，但是我也不敢吃姜片。谢谢林果送的一封信。我是不敢吃姜，而且现在这个鱼汤里面也有姜丝，它是丝，我不敢吃，就是不喜欢。有人喜欢吃姜吗？我们不是朋友耶。不要太辣，就是韩国辣泡面就是没办法接受，但是辛拉面是辛拉面那种是可以接受的。姜片很好吃，冬天吃身体会暖暖。没有，我只感觉到它很辣，就是它是不喜欢的味道，不喜欢。可能敢吃素吗？敢吃，敢吃。鱼汤里面的姜，晨晨敢吃吗？不敢吃，完全就是姜就都不行。对，我敢吃芥末。吃谢博云送的桃花和果子。晚安，晚安，晚安哦。在打嗝。有放姜，但是不会去吃，因为我超级不喜欢吃姜，所以不小心吃到会很生气。不喜欢姜，姜姜姜姜。晨晨好帅，突然说我很帅吗？我想找特效，
校呢？为什么我之前的爱情特效不见了？没问题，我要来玩特效，好可爱，换一个。赞哦！有人可以帮我截图吗？太可爱了，没问题，要截图。OK。闻见一阵芬芳，那个永恒的夜晚，十七岁仲夏，你吻我的那个夜晚，让我的时光，每当有感叹，总想起当天的星光。好可爱，没问题，赞，爱心。继续。爱心。爱心。爱心。OK， 没问题，赞。金刚哎、欸！这是脱手。非常的厉害。OK。赞。爱心。爱心。好。真的很厉害。我现在才发现有这个特效，这时候如果搭配嘟嘴应该更可爱。失效。失效，我不会被骗哦。我想要来卷一些头发。我来化一下妆好了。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后来我算算学会了如何去爱，可惜你早已远去，消失在人海。后来我不化完妆再绑马尾。发卷嘞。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永远不会再重来。真的不见
气不要这样子吗？这是找不到哦。没有关系，我可以找发觉，但是没有关系。大家想听什么歌？我想一下，我想一下。听这个。我们的心上烟火，一朵连接着一朵，不独自飘落，赶走了寂寞，转身我在原地等你。听成全，好的。继续向前的念头，也不为寂寞和天空海阔，转身看。成全，林宥嘉的成全 ，OK 吗 ？OK 吗，各位？各位？我看到我的发卷在地板。如果当初没有我的成全，是不是今天还在原地盘旋？崩坏了勉强可笑的尊严，所有的悲伤丢在分手那天。没问题，专业化妆。
成全，歌名成化妆，化太淡吗？我把口红擦掉。这首歌的演唱是刘若英，对，大家要听刘若英。我们听刘若英的原唱的版本好了，这是九年前的歌。谢谢燕送的真情告白。晨晨喜欢韩国的风格，我也不知道我化妆是什么风格，就是我都是乱化，我没有固定。对，上一次小区再没办法上，因为太小喽。
很浓哎、欸。高雄居然看那么淡，开灯。现在是白灯，没错，白灯。哦，这鸭子好可爱，很可爱呢。好了，我要想，又要听什么歌呢？听什么歌呢 ？Beautiful， 听这首。听 ，Hello 有歌，so bright if they're waiting for someone hates me waste my time you're the only one headed to what I gotta promise but die let me tell you how's it gonna be give me that come on the 时间 give me that 时间 give me that 是你的指点这属于我们的世界 yeah 在赤裸的腼腆每秒的危险直白的体验直到你唯一的谢谢季风亮送的梦幻星座谢谢勇哥送的玫瑰晚安晚安我的身高需要麦克拉每秒泪滴牵我的左手不必收敛都跟着我走不该害羞肢体不闪躲决心和我做什么探索就是 I just cannot control myself 这也是一个爱情 Forgive me if I ever forget it to behave 想要你和我一起往我的位从记着活到深夜我这时间活到深陷再来一遍我们之间的距离放映着每分记忆的故事片在重叠脑海里有了音节好像突然冬天大金眼像飞车出题眼我都陪你做我答应角色扮演出题线我都跟你做这次歌我想对你说我想对你说 Baby baby 今夜的月色是我对你唱着 Give me that 浪漫的时间刚刚的晚餐吃完了吗剩一点点但是可以吃饱好想要兔子加油可以马上卸掉的。你身上的蛊惑，把所有一点原生话里说的都给我。当我第一次认定句点就是你的时候，我抱紧你的时候，那时刻，把时间紧握全力铭刻，体温在瞬间融合，记忆在瞬间定格。
我们的世界也、赤裸的腼腆、美妙的危险、直白的体验，直到你唯一的被宣言、我们丢掉防卫，眼神交汇的瞬间，掉进了答案，只剩下单纯的是天真，替彼此为你誓言，爱情拨给你指点，决定是你主演，不遮掩的情节，很好看的感觉。好难涂哦 ，Oh my god！ 我只想让你拥抱，被你圈套，让你撒个娇。我整夜陪你通宵，变成熊猫，无聊又荒凉。Hey baby。多我外套想在你飞车狂飙怀抱捂着你的笑你肚脐挑起嘴角是沾小小的花哨我装着头像故意想要逃喜欢你就像是气泡阳光下有春暖的味道每个晚安各位晚安满分恋人才够闪耀我只想让你拥抱被你圈套让你撒个娇我整夜变成熊猫无聊又发亮我只想对你傻笑送你全套很好看哎看着你安静睡着触摸心跳牵着你的发梢谢谢绿茶绿茶送的告白气球谢谢 Lekua 送的幸运四叶草谢谢 Lekua 送的一封信快乐拍成合照消灭烦恼做你的依靠我时刻给你需要然后今天我的国中老师我遇到我的国中老师然后他就说你是不是染头发然后我就说我真的没染因为我们学校是不染头发然后他就说你是不是染头发然后我就说没有而且我只喜欢黑色然后最近就是很多人误会我染头发但是我觉得因为我自己是看不出来我看不太出来我的头发颜色应该是没有咖啡的感觉啊然后林依也误会我染头发还是昨天他昨天就说你是染头发我就说没有
好可爱，我想要，我想染的话是，就是染，就是渲染，是染内侧白色，我只想染这样，然后外面是全黑，所以我应该会买发片。我想要买发片，我买了粉红色的发片，发片就是可以直接夹的。我国一开学的时候，老师也说我染头发，然后我还因为这个去染黑。我国一染黑一次，高一也染黑一次。因为我本来头发就比较老师就是会觉得说我染头发。老师今天就是因为我妹国中跟我国中是同个学校，然后刚刚好，太大声喽，然后我妹刚刚好呢，就是跟我的国中老师一样是班导。妈妈的头发是全咖啡，然后我妹头发比我咖啡。爸爸头发是黑色。好像很好看，老师也有问妹妹说你是不是染头发，对，妈妈是全部自然咖啡色，它是有点咖啡偏黄，咖啡又黄。我老师应该是染黑哦，我老师年纪有点大，所以他应该是染黑，因为他有跟我们说他染黑色。发根不太可能天天都一样，除非天天染，所以我真的没染呢、啊。我发现我是这里比较黑，然后上面比较咖啡。有可能是因为我高一的时候有染黑过一次，
然后我高一有染黑过一次，然后可能要褪色吧，我可以再染黑一次，我可以一直染黑。做什么就做什么 ，It's alright。Goodbye。做什么就做什么 ，It's alright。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 ，It's alright。如果记不清楚 ，I let me go by。Just do all the do and the do all the do。Stay there， 不要急，等我过来。Oh， 你的爱像礼物，白白依然拆不开。晒黑啊！你说我的话像是心电的旁白。为什么这样也可以飞？功力比较少管，白色，对，好像是。太黑了吧，他已经开始掉了，应该没有人比我更扯。我小一班导小五，他先生是我美术老师，小六他们儿子是我同学。我没有听懂，我需要一点时间。看不是很懂，我也看不懂。他们家都是儿子老师跟我同班哦。什么不合理？我要器具。很新。我们校庆又来了。我们八麦泡芙、糖葫芦，还有什么？还有魔芋爽，还有寿司，还有。还有什么忘记？哦，干冰汽水。晚安，谢谢玉安送的一封信。这个为你演奏 symphony， 难抵抗这渴望，你滚烫的 body shaking baby， 微微我和你的 history， 那漫长的过往刻骨铭心。Yeah，
我的视线就允许你上镜 On my shiny clothes my only target 调整了心态在你身边不会在 nervous Living the living the day 身边位置总为你准备还是那么纯粹给你完整的绝不会太满的爱不会再让你孤独我的又掉了我的一个又掉了Serving your food trade lay设计 vacation 就算在 basement 有你在每天都是 holiday 吃迷你纯洁的美 I wanna taste I wanna match 心身被逮捕人用我摆 This is all I wanna do girl You get it all for me girl Whatever that you be wanting 每当他们走都想起我就想要为你我们校庆不会让外校的进来我们这次的没有其实连家长都不行的那种就是这么夸张因为疫情的关系因为疫情的关系，但是我下期会表演跳舞。他只是经过一个。我们12月27要打第二季的 BNT， 但是12月28是篮球队比赛，所以篮球队全部都不能打，要去外面打吧。校庆表演有请同学帮忙录影，没有，就是会录影。现在又站在谁的对面？谁又让你站在暴雨中的街角淋的整夜？曾陪他逛过的每个路口，为何你停留不走？低头笑了。没有啊，圆游会就是卖东西，然后表演热就是各种社团。我觉得我这句话的最好，这样也可以站的，好可爱。跳韩舞蛮热门的 ，IZONE。他的思念 day by day by day， 从他的口中全都变成一句无所谓。为他而学的唱的情歌，他在忘了。准备还没回学校。对，是 Misa 的表演哦。谁会在意你呢？他早都忘了这些对你始终折磨。你所有的所有，只剩下在歌。我是 MV 色。对，我是跳樱花的位置，就是这么刚好。他只是经过。花前辈的一个世界并没有停留，只偶尔听说，谁说关于他你又会主动。其实妹妹学校跟我一样时间，但是他跟同学出去。
日本风贝青新诞生，100%天然萃取，植物由来的消臭成分，99.9%除菌，各种男。好的哟，晨晨自己回家，妹妹不会自己回家，妹妹会啊，妹妹会自己回家。但是是爸爸现在要回家，爸爸带妹妹回家。找不回你男友像个 gay， 记清楚我是谁 girl 别在意再在意他爱你，他还在对我追问 You gotta know what happened， 我会过得更加比你好，后悔会再次发生，还是习惯晚上开灯，我根本不是外人，夜空想起了你给的吻、yeah。电话的响起，他到了心里熟悉不过的声音，打乱思绪，身体不安定，外表出卖了自己，回到你眼里，但我却还是非常在意，靠在我温暖的双肩，让我陪你度过这个冬天。占有欲太过强烈，针对你才有感觉，温柔的霸占了你，触碰着碰撞的沉入海底，让你的闺蜜全部羡慕。爸爸会带妹妹回家呀，爸爸也是带我们回家。招数你也有所谓可怕的招 ，Girl I don't play， 我卸下了防备，你知道我口味，哦，品尝你的美。毕竟是正式选第一年总选举，看到樱花前辈当时进餐。没开始就先认输，开着手机解锁屏幕，等你和他变成聊得深入，我掌握不了规则，没有对策，撑不过几个回合，那是我问错了问题，谁能告诉我答案怎么推测，还是爱你爱周日公演期待吗？期待，会努力练习的。大家记得来看哦。我只会当着你的电杯拿起 baby， 在梦里想着你有傲慢泪流 party， 我一无路可退。如果有三期，妹妹会不会想参加？妹妹上次已经回答过了，妹妹完全不想要参加。在伤心流泪想着谁、yeah， 我只能猜着你在想着谁、yeah。 没办法，妹妹自己的选择。Girl I don't play， 我卸下了防备，你知道我口味，哦，品尝你的美，你的美一招不回，你男友像个 gay， 记清楚我是谁。Girl别在意再在意他爱你，就是也是做侧拍。好的，我会去看的。可能不喜欢学校，我没有不喜欢学校，我只是不喜欢上课，我没有不喜欢学校，蛮喜欢学校的啊，学校同学很好，但是我不喜欢上课。是不一样的哦，就是喜不喜欢学校。Baby, 今晚
你唱一首张信哲。打老虎。恰恰恰恰，你就是加马加拉。I feel so hot, yeah, just like summer. 恰恰 who wanna be my lover? 可不可以叫你声宝贝？可不可以喝一个巧杯？让我用爱把你来包围，让我冲破爱情的堡垒。我会为你学会打扮，为你做爱心的早餐，为你冲到前面买单，为你做个英雄好汉。就是头发就是九朵玫瑰，为你买单不后退 baby。 www.iloveyou.com 有你的生活像是美甲的沙糖，大舞厅色色地炸的发狂，炸出阳光 on the beat 让你发烫，炸的不如嘎嘎跳个恰恰，爱的小小巴巴有点怕怕，我的小金库大大像个大厦，一起放个恰恰有我也能抓头，把你瞬间变身功夫成成，把你迷大爆这是我的本能，欢乐蹦蹦跳，爱情到处乱绕，累得不快，应该傻得像个变态。 Baby 今晚大老虎跳起爱的恰恰舞，像米配的小瀑布， We gonna run it run it Baby 我不怕住宿，爱的恰恰舞给我最高的温度， We gonna run it run it不喜欢学习。也不是说不喜欢学习，应该说没有人喜欢学习。好了，还是有，但是就是不太喜欢，但是没办法，现在学习，现在学生的身份，学习是本分，还是要学习。加油！只说句拜拜 ，Hey bro， 学会 say no， 遗憾现实伴随无奈，但我清楚 this is my own way。自己想读的。庆幸至少没有原地踏步，往往就是你的新大陆。高产的输出就像是暴发户，你可以放心在我们音乐里腾云驾雾。一路向前 ，We all the way up， 来我现场听听我的 way up。You're the one，I'm the one，We make it。很喜欢学校，喜欢。抱歉，音乐大声，因为我每次都放很大声，而且这也是我们家里外面人很吵，他们很吵啊。小城市大人物用尽了办法研究所有纹路，想赚大钱得保持纯，端下破旧的地下室能圆了他的梦，就为了快乐来自妈妈站着第一个麦克风，直到声音变波形再传到耳机，那种神奇的感觉在心里是那么重，永远不要放下当初那份热爱，当兴趣变职业他不会一直在，事业和金钱爱情和女人中间的关系谁又想得明白，我庆幸在这时不到四匹马， Good ones 能让我在这肆意耍，你是时候发光，一楼也很吵，一楼。没有粉红色的，我只有两个颜色，还有一个透明的。刚刚他。
黑色，这个颜色好像是黑色。然后我还有，就是好像皮肤色，我还有皮肤色的跟一个 bling bling。没有，我只有这四个。大家可以来跟我握手哦，可以去填我的握手会哦。我们换那个林俊杰的歌，喜欢林俊杰的歌，我们来一直播林俊杰的歌，我们来听《修炼爱情》。而是命运。想望成什么笑？再来我的握手会。是不会说谎，别跟他为难。一张专辑能只能握一位吗？一张专辑没错吧。我想修炼爱情的心酸，学会放好以前的渴望，我们那些信仰要忘记多难。晚安。谁说太阳会找到月亮，别人有的爱我们不可能模仿，修炼爱情的悲欢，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快乐炼成泪水是一种勇敢。几年前的花香，为教练去养一身伤，别再想念我，我会受不了。两张专辑可以握两个成员，也可以握同一个成员啊。对，没错。路灯把头点亮，去握手会不知道要说什么。可以说，我想一下，可以说，修炼爱情的心酸，可以说，可以说你想对我说的话，还是你不知道你想对我说什么？如果不知道想对我说什么的话，就可以说，哇，晨晨今天好可爱哟、哦，啾咪，就这样，我就很开心了。我们听，别首，我们听，他说，我们都来听林俊杰的歌。去晨晨的握手会，我会说我要吃饭，我的拉面在哪里？为什么要这样子说？他静悄悄的来过，不要直说。他慢慢带走沉默。关键词好了，我们听关键词好了。
超可爱哦，谢谢。如果你想要这个爱心特效的话，你就可以一边爱心。我会见到晨晨先秀名牌，再说晨晨好可爱。OK， 没问题，赞。有一种可是当你口中喊我名字，落叶的位置不出一首诗。去晨晨的我手绘，我会说晨晨好，我好，晨晨好普通，但我好喜欢。OK， 没问题。好，听一半，换首歌，就是任性。黑色指甲油。想生活细节 OK， 没问题，赞。保持着距离，一颗心的遥远，我的寂寞你就听不见。我走回从前，明明你就已经站在我面前，我却不断挥手说再见。你是谁我不认识，你是谁我不认识，但是你来我的握手会。不能牵手牵爱你的冲动，我只能想着失去你的心痛。好，换首歌。反抗期是什么？就是反抗，就是反抗的意思。我今天播到7:30，对，因为8点有事情，没问题，这样也可以没问题。反抗期就是爱说反话。谢谢朱以安送的甜心战士。爱的你都在哪里发呆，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想抱人不允许我们太乖，每一片雨中不同的云彩。Hello， 找到天空去存在。哦哦哦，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却无法习惯被依赖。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相信爱。
我想一下，我们听什么？我们听怎么了？小晴，我买错了。哎呦，怎么这样子？相信你不会这样的。你说蓝色是你最爱的颜色，你说如果没有爱，那又如何？怎么了？你怎么了？看过你曾经最灿烂的笑容。
爱心，两颗爱心，可以飞吗？这只都不飞。想当 TP 公司的工作人员，这样就可以每天见到晨晨。但是你要会，你要工作人员哦。工作人员是干嘛？你是说在屋美的工作人员吗？赞！晨晨什么时候做直播？就在刚刚，就是我刚直播插的。今天是星期几，偶尔会是不是可以撕掉的那种，就我直播完就要撕掉的那种。你突如其来的简讯让我措手不及，愣住站在原地、当所有人都替你开心，我却才傻傻清醒，原来早已有人。我没有剪头发。做了嫁衣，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那全世界你不一步走进，和惊喜不知的场地，可惜这是属于你的风景，而我只是嘉宾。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情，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命。好久不见的你有点疏离，我伤寒暄如此客气，何必要在他的面前可以隐瞒我的世界有过你。去晨晨的握手会，我当嘉宾，不要当嘉宾好吗？来握手吧，各位。来跟我握手。才傻傻清醒，原来我们之间已没有任何关系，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今天你装扮得格外美丽，这美也曾拥在怀里，可惜这是你和他的婚礼，而我只是嘉宾。我放下所有回忆来成全你的爱情，却始终不愿相信这是命。说好的永远变成了曾经，我试着真心祝福你，请原谅我不体面没出息，选择是非下线离席。嘉宾也许是另一种宿命，可以的自己事到如今还有什么资格关心，毕竟场上决出的人是你，而我只是嘉宾。我流尽所有回忆来庆祝你的婚礼，却始终没有勇气祝福。把自己。
情的嘉宾。遇见你的他真的好幸运，断言他会比我更爱你。下一首歌呢是自娱自乐，好可怜的嘉宾，好可怜的嘉宾，晚安，大家晚安。天气有点闷热，心情有点忐忑，我斟满了三杯酒，在某地某时某刻自娱自乐。心有点曲折，我保持笑像一个疯子一样快乐到累了。我学着一个人一整天都不示弱，就让我喝醉了，唱着歌自娱自乐。开始怀疑了，被爱情击倒了，无可奈何。有点想养猫，只是最近，我最近很喜欢布偶猫，真的超可爱。我们家在想要不要猫养在别家，我们家在想。猫很可爱，但我还是会怕猫。远风传来风铃，我只在意有你的消息，却不为你守着美丽，盼我为你守着回忆。那你的
的狗狗好久不见。没有好久不见，我每天都抱它。只是它太好动，很难拍照，你们知道吗？我不会触碰，明明就他比较温柔，也许他能比你更多，不用觉得我会自动变朋友。想点木吉杰是你想还要听什么歌，但是我又忘记了。那我们就听那个银河与星斗。在街道的岔路口，眺望银河与星斗。时候你微笑
要不要一起把那未来拼凑？那时候你牵着我的手，约定来一场世界巡游。那时候手心余温刚好，晚风很温柔，有你陪就足够。时间是个小偷，无情盗走你我之间的所有。你的温暖有缤纷的以后，你说分开也能相守。有篮球队比赛，这礼拜有校庆，这礼拜还有公演，好多事情。六五六日哦。要听什么呢？啊，我刚刚想，我想跳一首歌给你。我想跳，你们知道《Good Time》吗？什么水果没有扣？芒果，这个我听过。拍一下你房间吗？想看？不行，因为我房间很乱。房间很乱呢。很乱，不要这样子。洗茶后会折被子吗？是
不会，因为我起床就赶着去上学，所以是不会折被子，但是学校回来会折。我们听最后一首。你就像一只离开谁就不用呼吸，我要来念榜喽。最后一首歌曲樱花瓣不是来念榜榜榜榜榜榜。你的世界像一个泡影，一触就破碎的像玻璃，可以靠近却无法抱紧，只是那种距离。你的出现是我想念第十一名可以吗？同发时间起起不规律，可以协调却无法治愈，因为你可以啊那我念第十一名，那不能拍手，第十名才可以拍手。第十一名是笑笑。好的。在梦里牵你的手，你就像一只离开水中不能呼吸，而我潜入海底为寻觅你迷人之心，为何我们不能再同一。第十名博宇，拍手拍手。第九名九蛋，拍手拍手。第八名燕，拍手。第七名玉安，拍手。第六名林国，不可以色色，拍手。好，第五名 Lequa， 拍手。第四名是傅维，拍手。第三名是朱里恩，拍手。第二名是绿茶绿茶，拍手。第一名是吉米粥，拍手拍手。因为你的心，剧情是否还会有转折，有一天时空交错。啦，大家记得去买我的企鹅的生写真，还有记得去填我的握手券， OK 吗？我会发企鹅的业配文，可以期待，或是现实动态，我看一下照片，我记得是好看吧，应该会只有现实动态哦。好的，没问题，谢谢大家，今天的直播呢就到这边，大家拜拜。晚安。早点睡，多穿一点好吗？今天天气很好，开心。拜拜。没问题。拜拜。